下班儿，下班了，走。下班了，兄弟们，嘿嘿，今天和3岁一起下班，现在是5点54，然后刚刚去超市给3岁买了点他每个月都要用的，然后咱们现在去接3岁去，走。今天不做饭了，今天和3岁一起在外边吃点，一起休息就不做饭了，随便吃点吧。走，开着小亚去接3岁。走了，去接3岁喽！现在是5点57，嘿嘿，车老多了，又堵车了。慢慢来吧，不着急。到地方了，兄弟们。走走走！我去买俩糖葫芦，兄弟们。拿俩糖葫芦，2个糖葫芦。2个吧。哎，好嘞。谢谢。对，过去了。啊，好嘞。好，你这核桃多少钱？3块钱一对儿。3块钱一对儿是吧？大型连锁眼镜、配眼镜、蓝眼。你不要吗？那我这大型连锁眼镜批发城亮镜、蓝眼镜。这是你的支付宝还是你小的支付宝啊？是吗？这是你儿子的支付宝还是你自个儿的支付宝啊？孩子没给我拿了，孩子的是吧？他没给我拿了。等一下啊！是健康的眼镜，为您的眼睛保驾护航。你好，拿瓶水，多少钱一瓶？2块。换5块钱有5块钱吗？给你扫7块哈。湖北银行收款成功。拿3个给你5块钱。啊，这行吧？这，给。全国大型连锁眼镜批发城亮相10家中。Hello， 买2个糖葫芦和3个小核桃。多少钱啊？5块钱，2。对。一看你就是看那个老爷爷在那。对，他那个微信是他儿子的，他用的是老人机，我给他换的微信，换的现金。现金，好，消费10块钱，没买呢，走吧，一起吧。我也刚到这儿。我不信。我刚到这儿，我录视频了，我拎着又不让你拎着。买了什么糖葫芦？就是山楂的。你又不是吃超级星吗？我说了吗？啊，你昨天晚上说我说是超级星。狗说的。我吗？狗，不是3块钱俩，然后我直接换了5块钱的，我说5块钱拿你仨吧，就给他了。可能他比我还有钱呢。这个还是那一个大哥给我挑的。是吗？对，他说这俩一样的，你自个儿拿吧，我没手了，我付钱。你快一点，别他妈那变酸，不吃，酸辣的，过去了啊。银行16元。穿的真帅。啊？你今天穿的真帅。谢谢啊，谢谢你的夸奖。你想要？好的，谢谢。你想要哪个？你要什么了？好，走吧，去吃饭吧。走，吃饭去喽。给我来一口。少吃一点。还有这么多啊，我的茶。你两个小口，你小一点嘴。好。急不急？太辣了，我赔你一根儿。哎，这没有吗？干嘛再赔吧呀？我就先吃这个。赔！等你吃完饭再赔你。人好多呀。我去买吧。拿个把子肉，不辣的。来个香菇鸡。给我拿一份大锅菜。给我拿西湖炒鸡蛋。菜不够1份了吧？好。你们要了2碗这样的饭。给3岁给点热水。给你的热水。他排了个班表，还没排好呢吗？看这去。为什么要跑那么远去拿纸？我没纸啊。我主要是想用这支的，你那支放进口袋不是变臭了？我的厚，你那臭。我的厚。
你的臭。走。OK， 兄弟们，咱们现在回家了，走，到家喽。好乱，我要简单收拾一下。看看3岁给我买的鞋，我看看这么大呀，怎么跟个船似的？喂，我说哎，你的脸好小啊，忒大了吧？多乐在吗？我找一下多乐。多乐不在，多乐他有事出去了。接电话，多乐。喂，你怎么跑你妈那儿去了，多乐 ？OK， 兄弟们，有点乱家里，咱们把家简单的收拾一下。OK， 兄弟们，收拾完了 ，OK 了，累死我了，这就这样了。哎呀，你能不能小心点？你能不能正经做？你他妈有点丑陋啊！哎呦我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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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多乐，你俩干哈呢？放开我吗？他爹不动了，我也累了。好，这就这样了，拜拜，兄弟们，拜拜。